台北市观船局长陈淑慧来到船上，亲自跟大家打声招呼，热情欢迎旅游业者一起体验台北市的专属行程，像是到稻城的蓝色公路旅游路线，除了能搭船浪漫游河之外，还能参加一系列夏日河滨活动。除了乘水上的我们讲乘船体验之外，在整个夏天，7月1号到8月20日，只要是傍晚10分到晚上9点钟，我们这个陆域上面有很棒的、很浪漫的灯光哦，船上也有灯光，你从陆上看水上，水上看陆上，都是一个完全不同的风情。观光局除了邀请多家旅行业者到台北市各大观光景点采线，7月1日到8月20号，整个夏天还在大稻埕安排一系列丰富有趣的活动，等着大家一起感受台北河滨码头的浪漫风情。那当然，河边其实我们还有本来原本就已经有货柜市集，那我们已经跟货柜市集都已经谈好了，就到时候他们会有音乐，然后这个美食，到时候呢，欢迎大家到这边来，就带客到这边来，就是我们可以从下午在这个我们的这个迪化街商圈逛一逛，走完之后呢，到这边来，我们可以这个吃点东西，然后听个音乐，然后看看晚霞，然后呢就是在河上这个游船一下，大概到8点多也是我们等着烟火释放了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夏天的一个游程哦。搭船游赏水上风情，听着萨克斯风的音乐响艳，到了傍晚灯光点亮，又是不一样的感受。走到船头欣赏河岸周边建筑，还有水波的涟漪，喝杯饮品，感受不一样的城市之美。记者陈炳伦台北报道。